祝您好运了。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介绍的这是一个华语清唱团，这个团体叫做 MICappella 麦克风。是的，今年他们可就参加了深圳卫视的选秀节目之后一炮而红，是亚军得主呢。嗯，稍后呢他们会分享怎么样打造全人声无伴奏的音乐创意团队。不过现在我们要把时间镜头交给他们，为我们现场演唱一首歌。哦耶，已经听到他们的声音了，欢迎你们，有请。哦耶、oh yeah, 你说你喜欢我。好，乐活新主张。广告前我们听过了本地华语清唱团，它叫 MICappella 麦克风，他们的精湛的演唱，我们要欢迎他们。其中呢，三位接受访问，他们总共是六人组。马上来欢迎的就是第一位黄烈传麦克风清唱团人声打击 Peter、欢迎。好。另外是麦克风清唱团的歌手黄凯琳，凯琳早，女中音。Hello。以及麦克风清唱团的另外一位歌手李盈盈，早安你好，女高音，欢迎。哇、wow ，我们见过访过的只有盈盈，其他几位都是第一次来到现场。但是我对有过吗？有列传，可是很久以前，还不是麦克风的时候，还没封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有叫，还没有中文名的时候，那时候只是 MICappella。嗯嗯，我要恭喜你们，因为呢，他们去中国，然后呢，引起了骚动，好多好多的朋友都热烈欢迎，而且他们还预录了跨年节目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前阵子我们到深圳去参加的深圳卫视的跨年节目，然后跟好几位陶喆大牌推荐。还有谢霆锋啊，对，还有徐婉婷同台耶。谢霆锋的那个休息室在我们的隔壁的隔壁，然后你们溜进去吗？溜进去，外面有三个大男人在那边，请问你是谁？没办法。可是你们自己现在都已经很棒了，尤其是接下来是会留在中国发展吗？还是会想回来新加坡一段时间？其实我们大致上还是会在这里，然后可能就是常常有一些外出，可是。这里还是家，所以还是要尽量的在这里做基地。回去吧，因为我们就是上个礼拜刚从深圳回来。对，对，就是因为我们在那边也算是有一班，就是追随者这样。对，所以好像我们刚刚就是回去深圳，在那边办了一场我们就专属的小型的演唱会，然后就是这个反应非常的热烈，然后我们自己觉得很鼓舞，所以我们就觉得一定要有机会叫我再回去，爽就说爽啊，这样。我在想，说那么严肃，爽啊！疯狂的受到群众的支持的感觉是怎么样的？爽。我很干脆。那时候我们从三楼的休息室就一走下来的时候，下面的人就已经喊了。然后我们第一句话就大家嗨不嗨？就是喊了嗨。而且我会那种丢花、丢玩具熊上来那种。比较热情是吗？中国的歌迷有，他们蛮热情，可能是因为那个节目那时候在深圳已经播了两个月，所以他们每个星期都看到我们，对，都有一定的熟悉度，所以看到我们，他们可能就会觉得亲切了。对，有些人还说哇，真的听到你们唱 live 真的是好棒，但是你每次都是 live 吧？没有，因为他们是在电视上看到是。我值得一提的是，他们在中国参加了选秀的一个比赛，叫 Sing Off 清唱团啊，进入九月份的决赛获得的亚军，这样的成绩非常的鼓舞。你觉得获胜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觉得其中原因是因为我们成军的时间算比较早的，就是我们各自都有好长时间的音乐底子，然后这个团目前已经成立了也快三年多四年，我们蛮多歌的吧，我们的曲库比较多了，对，而且就是我们因为团员已经在一起磨合了大概有三年之久，所以我们就是在那种比赛高压的情况下，就算有什么可能争执还什么，都很快可以就是回到岗位再处理好。当时要去中国比赛是谁的想法？怎么会有这个？他先提议的啦，可是每个人我是想的没有那么多，我比较不会去过滤。很好玩哈，我们去了。全部要自费啊，这样？没有，他们都会处理所有的费用，飞机票、住宿，然后甚至地面交通，
对。可是一去就要待两个月，是不是？看你晋级的多远了、啊。看你，我们就先去吧，然后如果没有被刷掉，就一定会一直住下去。我们本来就觉得进到八强就应该差不多了，然后从八到七的时候，我就大不了六强。对，大不了。然后后来就够了，五强够了，怎么还没走啊？我们为什么还在这？其实那时候我们从四强一进到大决赛。我们那个感觉就好像已经胜利了，对，就觉得可以进到前三甲已经是很好的成绩了。好了，在当时我在选歌的时候，因为我上网看了一下你们的片段，那你们选了一下，我不知道，我知道有卢广仲的，那么好像英文歌曲在那里有演唱吗？也有。其实不止我们的团体，那里就是中国的他们队伍，他们都其实演唱蛮多的英文歌。对，其实有一次我们觉得，哎，为什么他们唱的英文歌好像比我们多？然后有 Adele 什么都有。对。然后有一个纯男生团唱 Last Christmas， 对，然后是在七月份的时候。吧。啊 ，E.T. 有人唱，对，有人唱 E.T. Katy Perry 的一首歌。哦，我想说 E.T. 我想啊，不是那个外星人吗？对不起 ，Katy Perry 是我没有跟上的。但是我知道他们的水准都很高的，所以他们可以拿亚军，真的是很厉害哎。我比较好奇的就是列传，刚刚哦，我们在看你唱《欧耶》的时候，你是人生打击，扮演的是人生打击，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口技的诀窍？你看现场，人生打击的角色就是取代鼓手，然后只是用嘴巴来做出所有的声音，跟 beatbox 有点雷同。beatbox 的作用是它是一个独秀，然后我的作用是我是取代鼓手，我是个配角。但是你们常演出的时候手都要遮着，可不可以不要遮？可以不用遮啊，随便乱乱乱乱。来示范一次，要先挡住吗？很难看啊，而且会喷。角度换，我对准这里哈。好，大鼓是一个 bu。可是没有用声带，完全吐气吗？吐气。然后大鼓加上 high hat 就是一次两次的次，那最容易的我也可以吃。不要的不，废气吧，不要的不，一次两次的次，可是都不发声哦。好，小鼓是 P F 字母。这个很难，对啊，这好奇怪哦，非常。然后你可以根据这个调时间长、时间短，或者音高、音低。哇，你这个人好好玩哦！你很嗨哦。然后，所以这样子就有一个基本的架子鼓的一些声部的，那是一个，或者是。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效果，比如说，是圣诞节最有用的，对，很像那个摇铃的那个声音，而且它里面做那种刮盘的声音，刮。所以你手刚放在这边是什么意思？我是用我的这个关节和这个关节卡在牙齿的这里跟这里。所以要捂住嘴巴。卡在这里跟这里，然后用嘴唇把它封死，然后吸气，从牙缝间吸气，然后你的舌头一卷一摆平，就会有音准的改变。是。你没有，你手没动啊？对，手没有动，可是舌头。哦，好厉害哦！你通常演出之后没有人跟你握手吧？还是有，没有人敢拿他的麦。对，我认麦是靠嗅觉的。其实，如果列传不坐在我们的左边，我们真的是以为乐器就在旁边。我一定怀疑他手上有藏东西。对，对，真的很厉害，有口水了。我们不敢跟你握手了。那另外，女中音跟高音呢？选歌的部分应该不难啊，难不倒你们。太多了。选歌就是要选那些，比较，适合英语的。对，其实我们也是，我们的团体也有一个方向要走，就是我们想做就是做比较摇滚，还有比较重节奏的歌曲。所以通常我们都会各自选了自己喜欢的歌，然后好像有时候我们就会想唱那首歌，其实我们就要比赛，看谁唱的比较好，谁就可以唱主唱。所以其他三个团员也都会给予意见。对，就其实我们几乎每一个团员都有机会主唱，所以我们的歌曲其实都有时候是可能是凯琳，可能是我，可能是朱妮，还有你们每个人都有独当一面的能力。
而且作为有能力的演歌手来讲，要能够在比赛这样子脱颖而出，有能力之外还必须要能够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有一些战略啦，或者是整个方向要非常的确认。就是要有进退啦，要轮流的亮相。比如说我们在比赛中也有遇到过一些团体，持续的使用同一两个主唱，然后其实到了后面的阶段就会觉得还没有别的形式，所以我们其实在比赛的过程中好像都有担当过主唱亮相，对，甚至连我都有的唱，非常偶然。你可以先喝两句。我那时候唱的是方大同的 Love Song， 一直想写一首 Love Song， 一直想写一首，你就像那夏天的凉风。所以我偶然也会唱，也很厉害。如果你唱的话，就没有那个人声打击了。Love Song， 一直想写一首。很忙啊。他可以的，很累没有。我想问一个比较实际的问题，尤其是我们访过很多的本地歌手，请问是不是真的在我们的市场当中，如果不能够从国外带着一个荣衔回来，很难在本地闯出名堂？我觉得其实这是事实，说实话，因为新加坡就是小国家嘛，然后人少，然后人家是大市场，所以闯出去在国外受到认可。的确是一个不容易的事情，所以现在要先扬名海外，比方说孙燕姿、蔡健雅，他们专辑在台湾就卖得很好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就在那边发展，然后再回来。我们其实有觉得说，比赛回来过后，有一定的被肯定。对，其实我们那个节目，其实在新加坡并没有播出，可是其实我们有好几次都是在新加坡被人家认出来，你是麦克风的莹莹，还是你是？所以对我们来说是非常的吃惊的。然后有一次我们表演完过后，就想要去吃饭，对，然后在圣淘沙啊，对，在圣淘沙那个food court那边就见到一个，他说：“哎，你们是麦克风吗？”他说：“哦，我们认识吗？”是我们是麦克风。真的是蛮不可思议的，因为没有想到，就是其实真的是也有人就从网上会特地去找来看，会不会正式发片？会啊，我们其实现在已经在录制了，已经就是可能就录了5-6首了吧？对，一半是跟新加坡的制作公司吗？还是直接在制作公司？就是我们这就是这几位，其实背的就是我们的录音师哦，他有自己的录音师，所以我们哇，手痒啊，什么东西都爱玩。所以到时候发行会从新加坡开始，还是从中国开始？应该是从这里开始，新加坡先开始，那2013年呢？应该行程已经满满了吧？我们就昨天才刚刚开了我们的 AGM， 结果是怎么样？挺满的哦，而且越来越满，所以我们会马不停蹄，一直在飞。我们会放眼很多，就是国外的一些音乐节，还有就是 MICappella 的这些。可是别担心，新加坡的节目我们不会放过。是的，我们也非常期待，尤其是如果说之前呢，大家曾经在网络上面看过他们演唱这首歌曲，一定会非常惊讶于他们的能力。这首歌大家都知道，耳熟能详，脍炙人口。先给大家一个惊喜吧，我们在这里呢，先我们几个退，我们要先退出去好了。OK， 那我们再邀请几位进来的时候，另外三位的成员，他们分别是男中音叶大辉、男低音黄伟仁以及男高音吴俊逸，欢迎你们三位。好，这个位置就让给你们喽。早安你好的场子是你们的了。带给大家的是《北京一夜》。Go。都是历史的尘埃。One night in Beijing， 我留下许多情，不敢在午夜问路，怕丢到了繁华新区。
我已等待了千年，为何城门还不开？哇哇哇，我已等待了千年，为何两人不回来？我来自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，不敢在午夜问路，触动了伤心的魂。我来自北京，我留下许多情，不敢在午夜问路，走到了彼岸啊。正式成功了，也让更多的朋友们都认识他们。有没有什么话是现在希望可以说的？希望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 Facebook。还有什么？微博，还有微博，有没有 Instagram？没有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很非常高兴有大家的能够代表新加坡出国演出。对，我们也要预祝你2013年发专辑成功，然后大卖，好不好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谢谢好，那就是本地的清唱团 MICappella 麦克风。好，不要走开了，待会回来呢，下一段新闻内容也会揭晓有奖问答的幸运得主和答案，记得继续锁定，待会儿见。